你好，我是阳明山国家公园管理处处长林永发。在世界上，能够在首都旁边有国家公园非常少，能够以火山地质为主的国家公园更少，这两者加在一起就是阳明山国家公园的特色。它离首都上来可以不到一个钟头你就来到这个地方。各位可以看看我后面的这一个所谓的小油坑，这是火山爆裂口，这也就是亲近火山、观察火山最好的一个户外自然地质教室。所以各位来到台湾、来到台北，你不可不上阳明山来亲自体验这世界少有的国家公园。火山地质是阳明山国家公园一个非常特殊的景致，它伴随着生态环境也非常丰富，从春天的山樱花、杜鹃花到海芋，以及夏天的蝴蝶、蝉，到秋天因为火山地质的作用，硫磺气的熏陶使芒花变红了，一直到了冬天，它的云雾过来千变万化，这一年四季里面不同的景致都是值得你来探访的。阳明山国家公园除了有丰富的生态环境之外，它还有一个非常特别的现象，叫做植物北降现象。当东北季风从海面带着丰富的水汽跟云雾越过山头的时候，造成了气温的降低，这边在高山上才看得到的西施杜鹃、红心杜鹃或是昆兰树，在这边非常轻易就可以看得到。但是因为这种现象温度也比平地来得低，所以可以的话上山请您多带一件衣服。阳明山国家公园是一座非常容易亲近的国家公园，我们在园区也建置了非常完整的步道系统，适合各种年龄层的朋友前来体验。阳明山国家公园随时欢迎你。